邀请蔡主席一同来参加台湾灯会。主席明天会到丰原哦，会。今天特别来邀请包括蔡主席、各位中常委，还有我们中央党部的同仁可以到台中去看今年的羊年灯会哈。全国性的灯会是在台中举办，那明天是就是主要灯区的点灯的仪式哈，3月5号。那事实上我们已经跟中彰投的县市长，还有观光旅游局长办过很多次的共同的活动，包括组团去香港去就是行销，希望说他们过年跟元宵节可以来台湾，尤其是台中彰化南投来玩，那用灯会来吸引他们。那么 今年的这个灯会不只是传统的灯会，我们有结合一些在地的元素，就是因为今年是联合国的光之年，而台中是台湾光学产业的最重要的重镇，包括大力光大家知道了，古王，还有各种的这个像 LED 跟光学有关的产业，台中占了台湾60%以上，所以我们就把这一个灯会当作我们今年台中的光谷计划。那接着我们会一年度的都在办跟光学有关的文创，还有跟产业有关的活动，所以这个是今天我们也看到这个桌上的这个飞飞跟洋洋是我们这次主题台中飞扬，一个叫 小可一个叫白白，就是男的女的看你们怎么样认了。明天正式点灯之后还有将近10天，那有1+3，一个主灯区3个副灯区的展示。那么尤其是明天蔡主席也会到丰原，我也会陪主席去看一下丰原的这个灯区。那我简单讲一下特色，今年这个主要的灯区在高铁乌日站，大家经过大概都可以看到了，就是已经喜气洋洋。那我们有个主灯23.4公尺，叫吉阳纳百福，是历史上最高的。那另外有12个灯区，其实都是特色展，非常有特别的，比如说跟光有关，我们叫爱因斯坦，那就做一个主爱因斯坦的灯。然后跟我们这个花博2018要办，我们就把我们的花卉产业把它变成各种造型的灯。好，那我们地方比如29个行政区，每个区都有推出他们一乡一特色。那我们有国际友好城市，从日本、港澳还有中国大陆都有，那就是做文化交流。所以主灯区是明天开灯，欢迎明天去，但是也不一定明天去，因为明天去怕说很塞车，不过明天一定很精彩。然后副灯区就是丰原，我们就是找出丰原的元素，就是跟糕饼产业，所以把丰原火车站把它装扮成一个很梦幻的飘雪的糕饼屋。好，那一只主要的这个吉羊如意的羊也是跟台湾的元素，包括原住民泰雅族的这些他们的图腾都把它结合。然后台中公园最近很多人惊艳，因为觉得好像是中区没落，台中公园经过我们重新的透过光把湖心亭的整个就是造影出来之后水上的舞台，然后就是表演将近10天，在晚上6点开始，然后划船，所以很多情侣就变成在水上倒影然后看表演，这个也是旧市区再生的一个策略。然后昨天是大理的文创聚落，就是由民间支持的一个非常有特色的，就是跟数位光学跟 LED 有关，那展示另外一种很活泼的文创的一种光雕，大概我们就把一些地方的特色结合，然后希望说透过这个灯会好不容易在台中，然后把它行销出去，除了文化也是科技跟产业。所以今天呢就跟大家来邀请台湾灯会台中飞扬，台湾灯会台中飞扬，欢迎到台中看花灯看灯会，谢谢大家。好，谢谢各位。